老铁说他快要失业了，因为金价太高，估计他金店的老板快要撑不下去了。哎呀，这是一个令人难过的消息啊！咱老铁是位金店的首饰维修师傅，这是他平时维修首饰积攒下来的一些打磨砂纸之类的废料，这应该是咱老铁攒了很久的。现在想在失业前变现了，那么就给老铁练出来，看这些攒了很久的垃圾料能练出多少黄金。我们先进一封烧。说实话，这2年对于实体店倒闭、人员失业的确是司空见惯了，但听到咱老铁亲自从嘴里说出来，还是蛮让人心里难过的。希望咱老铁多来大厨的评论区转转，或者是留言。一方面，大厨的粉丝中也有很多开首饰打磨工坊的，万一需要人，可能就是个工作机会。当然，也可以把自己的首饰维修或定制业务搬到网上来，直接服务咱老铁们。只要手艺好，咱手艺人在互联网上还是有机会的。哦，老铁这金水有点寡淡啊，我们还原出来，把海绵精过滤出来，只有2块海绵板，熔炼出来，金子出来了，我们看有多少，6.31克，加是多少？这都有点搞得大厨不好意思收工费了。变肥为宝，大厨你真行。